小时候，高跟鞋就是一个梦。每每穿着妈妈那双超级不合脚的高跟鞋，总有快快长大的冲动。因为这样，我就可以穿着更多的高跟鞋，配上我淡淡的彩妆，摇曳的裙摆。嗯，这就是长大。每个女孩都有一个关于高跟鞋的故事，有人说那是一部脚后跟的血泪史，也有人说每一双高跟鞋都是竞技场。我喜欢后者的比喻。在我长大的这个年代，我希望女性都可以踩上自己不被束缚的合脚的高跟鞋，赋予她们更多的力量。我想打破常规，我想重新定义，我想给你做双高跟鞋，用许许多多的颜色，许许多多的材质去满足你日常搭配需求。我要让这许许多多塞满你的鞋柜，塞满你的后备箱，你穿上它们，它带上你去那些美好的远方，拍下99组婚纱照。你穿上它们能赋予你更多的自信与能量，你穿上它们也可以做爱自己的大女人气场，让高跟鞋为你带风，揣着对自我的憧憬，不被束缚，用不拘一格的方式去寻找，做那个独一无二的自己。在XinziRain的国度里，他为每位穿上XinziRain定制的女鞋和内衣带来力量，不断突破改变自己的力量，带着这股力量去完成你们的梦想，让所有女性带着独立自信之美站在世界舞台之巅。